呼卡。亲爱的朋友们，我是娜塔莎。红豆泥的朋友们又问了红豆泥什么样的问题呢？这个问题呢，真的是太神了，叫做老公打呼睡不着想分房 ，OK 吗？当然是不 OK 啊。可是不 OK 该怎么办呢？好，那只猪在那边睡觉，然后一直打呼，我就睡不着。回到这个问题的基本面，是只有因为老公打呼你睡不着，你们才分房吗？无论是生了小孩，无论是作息不一样，无论是冷战，无论是打呼啦，然后你们要分房，这个分房啊，就是夫妻感情变淡、变坏、变不好的一个最大问题关键。白天因为生活工作，就没有在一起了啊，晚上还不睡在一起，那你们还是夫妻吗？这是最重要的恩爱时刻，千万不要自己把这个恩爱的时刻打断哦，你自己主动决定要分房。男人慢慢会习惯这个方式，你再要跟他睡在同一张床上，这个权利你就失去了。请注意哦，你现在有没有一些状况你是要去面对的、调整的？那分房就是感情变淡的危机，预防重于治疗。芷莹，你也可以选我选3。3是什么呢？3呢叫做幸福之路。我觉得这种问题常常会出现在一些新婚的男女，他就是打呼就是那样啊。以前呢，你在你的家里，你就是娇娇女，那男生也一样啊，你在你的家里你就是王子啊。结婚之后，跟你的生活习惯有一点点不一样了，叫醒他也就3秒钟不呼，然后第4秒、第5秒又开始像打雷一样。你一定要在这个过程里面调整一个跟你老公可以一起好好的睡觉的习惯。这种习惯你要花一点点时间，两方去调整，他靠近你一点点，你靠近他一点点，他退让一些些，你也退让一些些，给那些新婚的还有即将结婚的，这就是生活习惯的调整嘛。彼此之间呢互相配合，那么你们的感情就会加温，而不是去思考分房，好吗？好，接下来呢我们来解答选4的同学。选4的同学，这张牌叫做麒麟。其实你们最主要的会分房的原因，就是因为生小孩，是你自己让你本来要睡在他旁边的这个权利，那个位置空出来啊。那因为你旁边躺着别人啊，你的小孩。我的小孩是别人吗？是啊。你旁边躺了你的小孩，那你的男人的旁边躺谁？这个答案有没有很血淋淋？这个过渡时期，夫妻感情变淡的一个理所当然的理由。孩子们呢，从小如果建立那种独立睡觉的那种习惯，也是一个独立的养成啊。他如果7岁了都还跟妈妈睡一起，这不是很奇怪吗？即便孩子跟我们睡在同一个房间，一样要有一个娃娃床，那是他的床，夫妻还是睡一起。当他们慢慢长大，这个娃娃床有可能就在隔壁房间。妈妈要有独立的概念，孩子呢要有独立的房间、独立的床铺，这是一个很好的教养方式。那你就不会跟你的老公分房啦。男生他们不会说，他们就是很自然的，你这么变化，他就配合这个变化而变化。那未来感情出问题，到底谁该负责任？好好思考哦。好，接下来我们来解答选1的同学。选1的同学，这张牌叫做木星，恭喜你！你的心很宽，心很大，你活得很舒服自在。如果打呼，你打得比你的伴侣大声，吵到别人的是你你也不会烦恼，你很快就入睡了啦。然后旁边呢有什么动静，你可能也没什么关系。你要多多的去倾听考虑你们的夫妻关系、感情关系里面他的抱怨，你就说我打呼很大声，你就推我一下好吗？你就一直推我，一直推我没关系。
系，反正你被推10000次也没问题。你过的日子很舒服，你也要学着去配合对方，去为对方着想哦，好不好？你就要多多的去倾听你的伴侣的需求，然后改变一点点。其实你也没有真的改变，只是配合他，让他知道你爱他、关心他，也会为他做一点努力。那这样你的伴侣就超开心的。好，最后我们来解答选2的同学。选2的同学，这张牌叫做吐纳。你们就是那种因为2个人的生活作息、生活习惯或者工作的需求，这种不同的生活作息，甚至我的个案说，哦，她的老公就一天到晚打游戏啊，是你啊，魅力不如那个游戏。你每天呢就胖胖的啊，也没有打扮啊，一只猪，无论是生活作息啦，还是生活习惯，这些其实都是感情生活无形的杀手。出现那些感情的裂痕啊，感情的事件，难道不是因为长久以来你们2个相处的方式出问题了吗？那这些都是要讨论的，不是打呼那么简单而已啦，绝对不能分房睡，好吗？加油哦！希望你们可以享受非常圆满的闺房之乐，甜甜蜜蜜，恩爱一辈子，好吗？加油 ，Go Go！